谁？你也太老土了吧！你怎么会不知道我是谁呢？我是最厉害的防疫侠，你是怪人，我是拯救世界、保卫和平的防疫侠。然后看到我这身装备，是不是很厉害啊？这是最新的 3M。等等等，啊！你不知道名字？因为是很长啊。我这身厉害的装备，它是 3M 动力科技过滤面罩，厉害吧？感觉跟自己的装备不太熟。没有，它就是我们家是合而为一，我就是靠这个装备来拯救世界的。那你觉得戴这个有什么感觉？非常的舒服，就是我以为它会跟安全帽一样整个雾雾的，但是因为有这台的了，然后跟这一根，它会帮我传送空气，然后让我里面非常的舒服。但是刚开始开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塑胶味啦，一下就没了。这里有一个小小的缺点，就是它的这个镜面是弧形的，所以在走路的时候有点没有办法侦测那个距离，但这不影响我救人。你们是想知道价钱？我们是在阿妈手购物的，总共美金是1470。1570。你的脸是很干爽，就是不会像戴口罩一样，就是化妆之后然后闷闷的什么的就会掉妆，不会，我就是超正的，可以近一点，有没有恋爱感啊？听完我讲了这么多，是不是很想要看我救人的画面啊？我们才不会做那种无聊的事，塞一个人这样骑车过去，然后被追的画面嘞，太无聊了。后面我的装备抢走了，什么还真的有？快！不要跑！我一定要抓到你！不行，太累了，这就让他去吧。但是这东西跑起来呼吸非常的顺畅，对，包包来就让它去啦，我们就量力而为就好了，我们已经尽到我们最大的责任了，这样就够了，谢谢大家。你要理我？你要先走进去啊，你先走进我们家去找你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防疫侠，所以代表不用付钱。六五五。哎，防疫侠，怎样？听说你最近很厉害吗？看不到。闻得到，但是不会呛到，就是会有一个很浓厚的黑胡椒味这样扑上来，然后但是不会就是直接闻着，然后这样咳嗽这样，眼睛也不会痒痒，不会，我们外面的人都咳死了，你这些小废物，感觉蛮厉害的嘛，防疫侠，拜托防疫侠，哎，还需要你讲，防疫侠，救救我，怎么了？我好想吃鲱鱼罐头做的握寿司哦，怎么办？可以帮我开一下吗？这是真的鲱鱼罐头吗？我还不要，我已经死了，你不要买这个、啊。很厉害的防疫侠呢，真的要开哦。要实测，就是看看这个东西能不能抗味道、抗干呕。要真的打开，然后真的做。不要，好可惜。那我要先去装备升级。好，好，那你跳一下。
好，现在又开始开鲱鱼罐头了。为了我们的人民想要吃鲱鱼罐头的寿司。为什么防疫侠你看起来有点害怕？我怎么会害怕呢？区区一个鲱鱼罐头而已。等一下，我们加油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一道简单又美味的鲱鱼握寿司就完成了，好帅！等一下，想获得我们鲱鱼握寿司的，可以在下面留言哦，我就会把它寄给你。那记得按我们卡提诺分享、订阅跟小铃铛哦。还有想要看我们开箱什么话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哦。